这里是 Tsawwassen BC Ferry Terminal， Tsawwassen 的渡轮口。刚刚买票进来，现在要搭今天最后一班船回温哥华岛了。很多人在排队，好多车子在排队呢。最后一班船是下午的5点45分，我们提早1个多小时来这里，免得买不到车票回去。因为我们今天买不到船票，因为我们今天是开车过来温哥华的 Richmond 大温哥华地区的列治文。今天又搬了一趟家，这里呢好多车子在排队。这边就是要去维多利亚的车子。